我们今天来学习绣这个花骨朵。这花骨朵绣的时候呢，我们先把这个中间露出来的部分先绣了，然后用斜转针去绣，斜的排针。然后把这个地方收的时候要收圆，要收圆啊。然后我们再绣这一个，这个绣的时候也是顺着一个方向去走的，还是顺着这个方向。这时候的排针呢，我们里面的针脚要长一点点，这个针脚要挤，往底下去长，这样的话你才能旋转回来这个角度。这地方一直拨着往下去长，好了，绣这就行了啊。绣这个地方，绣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分成一批线去绣完就可以了，不绣两批线了。然后第一针啊，角度控制一下，然后这边别拉紧，再来一针啊。这个地方往里面长一点点，把这个边呢绣圆。出针点一定要超过我们的黑色底稿线，针脚齐整，然后针脚方向出过来的时候可以长个短针。那这一针绣到边，针脚排针要不要细，不要露底部。再长一针，再长一针啊。绣到这里的时候呢，你这个针尖啊一定要往里面去藏，拨着，然后别拉紧，针脚往下走，然后这个地方我们针脚啊还是拨着，看一下啊，这个边圆不圆？可以再来一针，拨着。好，看这个边把边线圆就可以了。那第一针呢，从中间出来之后呢，先比一下啊，比一下方向，看落哪个地方。然后我先定一下针啊，再从这边开始，留点水路于这个红色。然后这个地方要水路线留开，你方向也要顺着，拉下来啊。这个针脚拉底的话太长，我们分两批线去做，可以换一下排针方向。一高一低错落排针，就底下的针脚，你看这个稍微低一点点，这个稍微高一点点，一高一低错落开可以了。那这个针法呢，我们叫散套针。要注意这个边的圆顺度，可以不拉紧，然后出针这样子，这样去找边儿。好，再来收紧，看一下啊，边儿挺圆的。然后这在绣的时候，与这个地方呢留出水路啊。方向顺着，还是一高一低。看我上面针脚一高一低错落，这个地方到边了，绣高的，别拉紧，然后与出针的点呢和这个红色的要留一点距离。好，这个时候可以这出针的时候看着啊。然后看这里，
这里与这个红色呢也要流出水路，但是我们要注意排针方向啊。排针方向它整个就是顺着的，上边平和顺。好，这个地方可以冲射出了。出针的时候，看到与这个底下部分啊留出一个空隙，就是水路，每个地方低压的地方都要留水路的。到这个地方，你看可以拉上来啊。好，一针低一点点针脚，再来个高一点点针脚，来个低一点针脚，再来个低的啊，来个高的，往上走，你看针脚往上走啊。看这个边儿要收圆。在绣的时候，如果你怕你排针啊，你老是偏，你最好就是先画一下排针方向。我们的高温消湿笔呢，你刚用的新笔它涂墨比较重，然后你可以把那个高温消湿笔呢，找一个空白纸划一划，把它墨水用掉1/3，然后这时候在用的时候呢，你轻轻的描啊，它就不会很粗，就会很细。还是让这边针脚正常去针距啊，然后这边针脚挤。如果你实在挤不过来了啊，然后你可以长个短针，这边针脚你看长个短针啊，然后这个针再正常去走。非常